到 CB 万事屋，让 CB 面解决你的疑问。那 CB 万事屋这节目呢，主要就是用来回答观众们的问题的。如果你有任何疑问，你留言给 CB 面，基本上来讲 ，CB 面都会回答你的问题。那如果你的问题相当有趣 ，CB 面觉得说，大家都有这样子的问题 ，CB 面就会在万事屋这个节目上面来回答你的问题哦。那我们就先进入今天的第一题。这个问题问到医生，如果怀孕后期38周的时候，宝宝被检查出有心脏肥大，这个问题是为什么呢？那当然，其实面对这类的问题 ，CB 面都要说，其实你应该去问你的医生啊，这个应该会问你的医生啊，你的医生看到你的这个超音波嘛，他应该会回答你什么问题嘛？你这个产检做检查嘛，或者是呢，你这个生病去看医生嘛，医生就在你面前啊，你应该是问你面前这位医师说啊，这个小朋友到底是怎么回事嘛？不是说跑来问 CB 面说啊，我的小朋友这样有这些症状啊，CB 面都要想象，都没看到宝宝。都没看到小孩，然后还要跟你回答铁口直断说啊，你小朋友就是这个问题，这样不是很不可靠吗？那当然啦，我们还是可以转换一下问题，我们转换问题成什么呢？假设这个小朋友38周的时候，你做检查啊，有发现心脏肥大的话呢，这有可能是什么样子的问题呢？那 CB 面要讲，这个小朋友在胎儿时期发现心脏肥大大概不外乎几个问题最常见的呢，就是妈妈她其实本身是有妊娠糖尿病我们最常看到就是其实妈妈这个怀孕的时候血糖比较高一点这个时候呢就会发生小朋友心脏有一些肥大的状况。但通常这种呢都是良性的意思是什么就是因为妈妈血糖比较高嘛，所以小朋友呢接受到这个血糖就比较多出来之后呢，小朋友就会比较胖比较肥一点心脏会比较厚一点那你出来之后饮食上面改变嘛有吃奶啊喝奶啊这些脂肪就会被消耗掉心脏呢就会慢慢的变小变回成原来的 size， 这是比较常见的问题啦。那当然除了这个之外，确实有一些是染色体上的问题染色体上的问题呢，这个呢可能就要透过一些基因的检查才能够确定。但是染色体的问题呢 CB 面要讲真的相对少见了常见的还是 CB 面讲这个就是妈妈其实还有妊娠型糖尿病然后小朋友呢就会有一些心脏肥大的状况那当然希望 CB 面有回答到你的问题。那我们就进入下一题。第二题就问到说这个小朋友得了川崎症之后第5天开始打免疫球蛋白，那完全是正确的治疗方式了那打完免疫球蛋白之后呢追踪到现在已经1年2个月了心脏超音波都没问题。但是呢最后一次回诊的时候说心脏有一些杂音医生说没问题，但我还是好担心而且呢脖子附近耳朵附近很多淋巴结肿胀，这个多久才会消呢？会不会提高病变的机会呢？心杂音出现正常吗？那也是一样CB 面也不知道那个淋巴结到底有多大所以很难准确的回答。川崎症呢其实它最主要会产生的这个后遗症就是冠状动脉的血管瘤这是我们最需要注意的问题。那如果没有发生的冠状动脉的血管瘤呢基本上来讲就不需要担心就是恢复的非常非常良好，所以这种恢复良好呢其实就不太需要担心。那问到说心杂音问到说这个有淋巴结这个这么正常呢这个时候就要回归到一个问题啦就是其实小朋友心杂音不见得是异常啦怎么说 CB 面之前有一支影片就专门在讲这个小朋友的心杂音嘛其实小朋友的心杂音基本上大多是良性的，大家可以看一下这支影片的内容那你怎么知道这个心杂音是良性的真的没事情呢？就是说你有做过一系列的检查嘛这个心电图的检查这个 X 光的检查，这个心脏超音波的检查，看起来心脏就没事情了。那这种心杂音呢就叫做无辜的心杂音就是你心脏功能真的没事然后呢还是有一个心杂音。所以其实像这个家长问到说这个小朋友川崎症的这个心杂音呢你势必一定做了很多检查嘛，川崎症一定会做超音波的检查跟追踪其实如果这些状况下都没问题呢，那这个心杂音呢就有很高的机会呢是这种功能性的心杂音。那最后一部分讲到这个淋巴结嘛淋巴结其实小朋友很多感染症都会发生不见得是川崎症那川崎症它在急性感染的时候会有淋巴结肿得很大颗很大一颗确实会这样子但是没有川崎症的人会不会有淋巴结肿大呢？其实还蛮常见的有些人什么蛀牙牙痛会有淋巴结肿大，那有些人感染喉咙发炎扁桃腺发炎淋巴结也是肿了一大片这个在小朋友基本上真的也蛮常见的那会担心怎么办？会担心当然是要去做检查啦，有时候呢可以排一些超音波的检查或者是抽血的检查，看一下这个淋巴结有没有问题，不见得是跟这个川崎症有关系所以回到这边 CB 面还是终归一句话其实你的川崎症都有在追踪嘛，其实这些问题呢您的医师应该能够更准确的回答你那接下来我们就进入今天的最后一题。那其实最后一题呢，其实 CB 面也被问过很多次类似的问题那这种问题就是呢我的小朋友是这个法洛氏氏合症现在5个月大
那他在医院检查的时候呢，发现这个肺动脉的压力很高，已经高达73了。医生建议呢要赶快去做手术，不然会出现一些缺氧的反应。那就要问 CB 面说，CB 面你的建议怎么样呢？他现在还好小，他才5个月大而已，可不可以撑到7个月大再做手术呢？可不可以撑到1岁大呢？可不可以不要做手术呢？那通常都会提到说家人啊、长辈啊，觉得说应该要1岁再去手术啊，因为小朋友年纪好小，身体好小怕他的身体负荷太大。那其实这类的问题都是人性的挣扎嘛，就是大家一定觉得说，那可不可以晚一点啊？可不可以不要去开刀啊？可不可以不要做啊？会不会自己好啊？那CB面呢就给大家就是心理上的支持，相信你的医生。为什么？因为你的医生都是看了超音波报告，看着你从小长到大如果不能够做手术，他当然也不会勉强去做。如果可以晚一点手术，那他当然也犯不着这时候去做啊。所以呢，跟大家提醒一件事情，如果当您的外科医师或者是您的内科医师跟你说小朋友现在要安排时间来做手术或者甚至更直接跟你说小朋友这样不行，要赶快去做手术那这当然是要听医师说的那CB面最常听到就是类似这个问题了家人觉得说他身体好小开刀会不会有危险会，当然会有危险但是呢外科医师呢基本上都是有把握的状况下才会跟你说这时候再开刀不然的话他一定会跟你说养大一点再开可以养大一点再开养大一点手术成功率比较高。然后那再来就是会有一些说什么怕小朋友身体负荷太大，确实当然心脏手术这种负荷当然很大，但是呢我们面对到最直接的问题就是现在如果不开刀可能后续会更不好处理或者更有危险。所以呢其实呢类似这类的问题其实 CB 面答案都是一样的第一个就是CB 面没有直接看到宝宝我当然是没办法很准确的跟你说宝宝是这样好还是这样好相信你的医师为主那第二件事情就是呢其实外科医师他其实都会评估了不适合手术的状况下，他一定会跟你说那我们大一点再进行手术等小朋友养肥一点体型大一点再进行手术那当外科医师跟你说现在可以做手术，代表说手术成功率就是足够的又或者是说现在真的要进行手术，不然会有危险你如果现在不进行手术，后来状况呢可能就会越来越不好。所以CB面还是要讲一个直接的家人一定会有想法，长辈一定会有想法，叔叔伯伯姐姐妹妹一定都会有想法但是呢其实你最终归一还是看医生的评估如果医生觉得是说这是适合做的话，其实就是要相信医生，才能够给小朋友最好的治疗。那以上就是这集的 CB 万事屋，希望 CB 面也回答到大家的问题。那如果你有任何疑问你问 CB 面基本上来讲 CB 面都会回答你的问题的那如果你的问题相当有趣， CB 面觉得说好多人都有类似的问题的话CB 面就会在万事屋这个节目上面来回答你的问题那感谢大家收看，我们下次再见。如果喜欢我影片的话，要记得订阅我的频道我的脸书也会定期更新，上面会有许多小朋友疾病上的介绍，以及一些有关于小朋友先天性心脏病的小知识，供大家做参考。谢谢大家。